我觉得啊，疫情爆发以来啊，西方媒体的集体表现真的令人失望啊。最重要的是，你看美国的疫情这么厉害，死亡已经接近69万人了。上周呢还平均每天感染12万人啊，单日死亡还有2000人。但美国啊在政治上对这一局面整体上无动于衷。那个国家呢明显走向了冷酷的社会达尔文主义。美国的媒体不是第四权力吗？要我看啊，美国舆论对阻止错误的防疫路线基本呢没起作用啊。美国舆论显然呢什么声音都有啊，但呢那些声音真的啊是不说白不说，说了也白说。过去呢我们都以为西方舆论很厉害很厉害啊，现在发现呢他们怎么好像也挺怂的，很无力。所以呢我问，疫情如此惨烈，西方媒体去哪儿了啊？中国舆论与整个社会体系的关系呢与西方不太一样，也许呢我们不好就此呢做对比，但是呢这种对比实际上每天都在发生，在中国这边有人比，在美国那边，在西方也有人比。那么非要比的话，我认为实际效果是不应该绕开的。